第434集，报丹。龙贯穿了华国有记载以来的5000年时间，以龙的传人自居。所谓空穴不来风，很难想象如果没有人见过龙的样子，人们是怎么靠着臆想想象出来这么一头完美的龙的样子。而此时空间中的这头龙兽虽然不是传血龙，但是与龙沾边的妖兽都弱不到哪里去。北风原本的打算是准备凝结出来第二层法相是鹰，正好与上一层的法相熊皮相互配合，绝对能够提升一成的实力。而现在却是凝结出来了龙兽，修炼法天象地最重要的资源就是各种顶级妖兽的精血，从而凝结出来相对应的法相。北风算是无心插柳，没想到吸收这一块紫色晶体会凝结出来龙兽的法相。而此时北风也是欣喜不已，这也算是自己的一种机缘。至于鹰形等第三层再凝结出来也是一样的。大量的气血在北风的体内汹涌澎湃，快速地修复着北风体内的伤势。此时北风的冲关已经进行到了最后的关头了，紫色的血液已经只剩下一点点了，外界的红色血液颗粒结晶也很稀薄了，成败在此一举。此时北风真的达到了一种极限，浑身的能量庞大无比，无处的宣泄，只有打破当前的境界才能让自身的能量平静下来。忍着体内越来越强大的压力，北风开始调息，让精神开始恢复。只是时间有限，北风一身的精神只恢复到不到三成，但是事到如今也只能拼命一搏了，不然浑身的能量压制不住的时候，轻则成为废人，重则爆体而亡。北风引导着浑身气血开始向着心脏处凝结，没有什么屏障，一处宽广的血窍空间出现在北风的眼前，浑身上下所有的能量全部注入到血窍之中，直接填满了心脏处的血窍。所谓爆丹，顾名思义，炼气者真气固化，形成一颗类似于妖兽的内丹，而对于炼体武者来说也是如此，需要凝结自己的力量源泉，让气血形成固化的能量核心。凝结成功以后，北风的心脏就算是被刺穿也不会死，只要不击中血窍所在的那一点，血液形成的能量之源也可以代替心脏的功能。但并不代表杀不死，毕竟只是爆丹武者而已，身体上的致命之处实在是太多。另外如果心脏直接被摧毁也一样会死，只是说如果只是被一剑这一类杀伤条点的利器刺中，不会有太大的影响罢了。而血窍呢，则是相当于芥子须弥的空间一般，内部可以无限大，外界血窍所在的点可能连接一个芝麻大点都没有，但是宽阔的血窍空间内，庞大的气血能量却充满了整个血窍。而外界看来，北风此时一身的气息瞬间就低迷了下去，身躯除了心脏处迸发出了微弱的光芒之外，其余部分则像是干枯的尸体一般。这个时候如果切开一道伤口，就可以发现北风的身体中不会滴出一滴血液出来。此时北风全身的机能都全部的停了下来，如果太长时间不能突破，那么北风的身体就会坏死，因为所有的血液都集中在了心脏处，以北风的实力短暂可以维持这个特殊状态，如果时间一长，北风一样会死。哪怕是侥幸突破了，北风也有可能脑死亡，或者是留下不可磨灭的伤痕。北风此时感觉到了紧迫，精神力此时起到的作用很大，如同一根搅拌针开始在庞大的血窍之中搅动。随着精神力的搅动，
整个血鞘之中庞大的气血能量开始缓慢地运行了起来。一个小小的漩涡出现，而后开始越来越大，最后整个血鞘之中庞大的气血也开始疯狂地旋转起来。中心处开始出现了一个空洞，其中没有丝毫的气血能量。当漩涡旋转的速度越来越快时，漩涡的中心出现了一个芝麻大的小黑点，如同是空间塌陷形成的黑洞一般。刚一出现就散发出了庞大的吸引力，让北风一身精纯的气血能量开始陷入其中。而随着大量血液的涌入之后，一颗针眼大小的金红色丹丸慢慢的成型，虽然很小，但是在质量上确实比北风现在还没有转化的血液质量更高，更像是一种去无存精的变化，让北风一身的血液不断地去除杂质，留下来的都是真正的精华。慢慢的，金红色的丹丸越来越大，而四周磅礴的血液也是越来越少。时间一点点的过去，丹丸已经有鸡蛋大小了，此时才能够真切地看出来这颗丹丸的样子。这颗丹丸的金色始终都只占据了三分之一，而剩下的三分之二都是鲜红色。而这占据了三分之一的血液明显是要比鲜红色的血液质量更高。最终金红色的丹丸成型，足足有十米庞大，散发着阵阵庞大的波动。对比之前弥漫整个血鞘的磅礴血液来说，这十米大小的丹丸似乎很小，不值一提，但是蕴含的能量却是比之前汪洋般的血液还要庞大。这是质的变化，是生命的升华，就像是一头羊和一头虎的区别。生命层次上就决定了，再多的羊遇见一头老虎也只会吓得四处乱窜，而不会想着一起联合起来弄死这头虎。这还不算完，十米庞大的金红色丹丸的空间忽然坍塌，形成了一个黑洞，瞬间把这颗丹丸吞纳进去。咔嚓，一声破裂声传来，随后又再次的凝结，一连九次之后，一颗只剩下六米左右的丹丸重新出现，而现在才算是爆丹成功。大多数人不管是炼气还是炼体，爆丹的时候都只有一米左右大小的丹丸，而北风此时却足足是其余人的六倍。这代表着北风的气血雄厚程度也是普通人的六倍，堪称恐怖。但是凭借了修为，不计算武技之类的，北风体内的能量足以媲美普通的爆丹巅峰。北风在先天期打下的根基之牢固堪称恐怖。爆丹之所以难，就是如果底蕴不足，在旋转成丹的那一步就会失败。而就算是通过了这一步，还有九次炼丹，在破碎与重组之间经历九次才能够让丹丸真正的成型，有一次没有重组，那就代表着爆丹凝结丹丸失败，而庞大的能量就会爆发开来，让正在突破的武者瞬间粉身碎骨。从这一点上看来，就像是以身体为炉炼了一炉金丹一般。